止咳第1名，药店爱放最底层的，建议大家点赞收藏。很多家长朋友会问我，谭医生，我家孩子又咳嗽了，我应该备点什么中成药给他吃呢？接下来谭医生推荐几款中成药给大家收藏。第一个是对于寒咳的中成药，建议大家可以买点小青龙颗粒备着。如果小朋友出现晚上咳嗽、咳白稀痰、流清鼻涕，然后一伸舌头出来比较淡淡白白或者是比较白腻的苔，这种就属于明显的寒性咳嗽，是受寒所引起来的咳嗽。小青龙颗粒可以温肺散寒、止咳化痰，对于白痰、稀痰、寒痰比较有明显的效果。第二个就是金正口服液，金正口服液是对于热咳有痰的情况，一般小朋友会流黄鼻涕，出现喉咙痛、咽痛、咳黄痰，然后咳的声音比较重浊，金正口服液可以清肺热、化黄痰、祛风散热。第三个就是保和颗粒，保和颗粒是一类健脾消食的中成药，很多小朋友咳嗽是积食咳嗽所引起来的，以晨起咳嗽，有口臭，然后大便偏干，有时候2-3天不大便，这种大部分是积食咳嗽所引起来的。家长朋友可以吃点保和颗粒，消积食化痰，